大家好，我吃都市美食。秋冬季节呢，容易咳嗽。今天我们来介绍一种止咳的小秘方。首先拿来橙子2个，在橙子的表面撒上适量的食盐，把食盐搓匀，稍稍搓上一会儿，先放入一个大碗中，往碗里加上适量的清水，浸泡上15分钟。浸泡好之后，把水倒掉。用厨房纸把橙子表面擦干，接着在橙子的一头切上一个小口，拿来叉子或者筷子，在橙子的果肉上戳上很多小孔，然后撒上适量的食盐。戳小孔是为了让食盐更加容易浸透到橙子里面去。再将另一端盖回去，把橙子先放入一个小碟中，端入烧开水的蒸锅，盖上锅盖，转中小火蒸上10分钟。然后咱们今天的这道止咳的小秘方就已经完成了。这样做出来的橙子，虽然它的味道不是很好，但是止咳效果却是非常的强，到了秋冬季，咳嗽起来再也不担心了。我会每天分享一道家常美食的做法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关注我，在我更新视频的时候，它就会推荐到您的手机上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儿了，咱们明天见。